他是太极拳大师王占军的关门大弟子，15岁时就斩获全国太极比赛冠军，淡泊名利，一度引入深山教徒，宣扬太极拳法，击败过无数前来中国踢馆的老外，不管是世界冠军还是不败王者，在他这儿通通撑不过一回合。他就是中国太极拳实战第一人韩飞龙。然而就是有老外不信邪，我从来都不相信什么太极拳，更别提什么以柔克刚。下个星期吧，我去中国，最多2分钟将他们打死。好的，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你现在收看的是一场十分精彩的中美对局，我们的太极拳实战第一人韩飞龙大战美国拳王卡尔特。那么相信在赛前你也听到了这个卡尔特嚣张至极的言论，说是在2分钟之内就能干死我们的韩飞龙。我们的韩飞龙修太极拳多年，性情平淡，听到这个挑衅之后，只是淡淡的回了一句：拳坛上见真章。那么让我们闲言少叙，第一回合比赛马上开始。好的，您现在看到身穿黑色短裤的就是美国拳王卡尔特，而身穿白色长裤的则是我们的韩飞龙。可以看到双方一开始这个进攻欲望也不是很强。那么我们的韩飞龙呢，作为太极拳实战第一人，这个实力啊不容小觑，修太极拳多年了。据说他当年成名之战就是4两拨千斤，直接干掉了一个日本的500斤大力士，这一战成名啊。从那个之后，韩飞龙就被称为我国的太极拳实战第一人。好，让我们回到比赛。这个双方这个对拼很激烈啊，第一回合已经是第2次对拼了。可以看到这个美国拳王卡尔特确实是有一些激进啊，腿把干净利落，行云流水，不愧是我们的韩飞龙。回身踢，虽然说被躲开了，但是大家看到我们韩飞龙这一脚真的是太帅了。舍身踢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啊，双方头撞到一起了。高手腿漂亮，一脚就把这个卡尔特给踢翻了。我们来看一下卡尔特状态怎么样啊？还行。看来这个卡尔特抗打击能力确实是不错啊。这个卡尔特呢是美国的一位拳王，而且最近风头正盛，他战绩彪悍，拳法凶猛，据说曾击败过这个王者级的世界冠军克劳斯，不是一般人。可以看到面对我们的韩飞龙啊，这卡尔特也相形见绌了。我们韩飞龙这一记飞膝真的是很凶猛啊。可以看到在第一回合双方这个火药味逐渐是越来越浓。对方这个力量还是有的，转身的后摆腿，他刚准备接腿了。转身后蹬，转身后蹬，可以看到这个踢裆了。这个裁判示意大家先休息一下。对于这个卡尔特来说是有一点狠啊，不过也该让他瞧不起我们中国武术，瞧不起我们太极拳。后蹬这个问题不大，要高一个问题不大。韩飞龙今天的这个腿法用的比较多，拳法用的比较少一些。其实打拳的话也可以。本来我们这个韩飞龙，我们可以看到，这地板有些滑啊。我们的韩飞龙差一点，看出来了吧？地板真是挺滑的。这双方选手都摔倒哈。本来吧，我们这个韩飞龙之前是已经有1年多没有打比赛了啊，鬼谷深山宣扬我们这个太极拳武功教学生，但是这个卡尔特一再挑衅我们的韩飞龙，说这个太极拳是垃圾。我们可以看到这一脚直接是踹翻了卡尔特，卡尔特又是整个人都晃荡了。一局比赛有3次抢夺这张整场比赛题数，是这样的。那么卡尔特也是一再挑衅我们的韩飞龙，我们的韩飞龙才不得不出山应战。可以看到啊，打这个卡尔特，这个拳法也很凶猛，腿法也很凶猛。我们这个韩飞龙的太极拳呢，也是跟自由搏击结合在一起啊，形成的这么一种很新颖的打法，可以说他是太极拳实战第一人。好，我们可以看到第一回合比赛结束，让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回合双方选手的精彩表现。可
可以看到，结合了自由搏击散打之后，我们韩飞龙这个太极拳实战啊，招式繁多，打的也是这个凯尔特猝不及防，防守很差。对口，对口。好的，让我们回到第二回合比赛，可以看到这个凯尔特的进攻欲望明显是降低了啊，还是很小心我们这个韩飞龙的，保持了一个安全距离。哎呦，确实反应还很快。我高扫，做了一个高扫的反击。那么从这个身体优势上来说，凯尔特确实比我们的韩飞龙要高一点啊，这腿好像也比我们的韩飞龙要长。哎呦，这一个大翻，我们的韩飞龙根本没动。这个凯尔特好像是有点活泛了啊，搁我们这边话说有点飙槽子。如果用正常的自由搏击那种技术，没办法打，没法打，没法打，没法打。因为对方实力啊各方面都在他之上，所以只能用这种非常规的手段，看看能不能就是一击必胜。双都预判到要出腿了，准备下劈，准备做下劈腿，后腿的下劈腿，没有进攻的距离。这个我不知道该怎么说，但是这个凯尔特确实他这个进攻的前摇过长了。我们的韩飞龙也是没有给他太多机会啊，上去就是一个拼斗对拳。要分手，要分开的意思，让你分开 ，no 让你分开。韩飞龙这个想要挤进去打拳。好的，逼至蓝边，可以看到也是为了削减这个凯尔特尽可能的使腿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凯尔特再一次被我们的飞龙把这个牙套给踢出来了。哎呦，还真是有点凶险啊！他有点体力，有点下降。打摆，就是韩飞龙现在啊，我能够扛得住你的这个进攻，所以我就让你打。是啊，摆拳，好的漂亮，再次击倒凯尔特，这是凯尔特第二次被击倒了啊！抗击打能力确实不错。飞膝，这个连环进攻也是不给凯尔特太多机会，漂亮，凯尔特直接倒地，非常非常的漂亮。可以看到我们飞龙这个人心很善啊，还过来看一看这个凯尔特，这就是太极拳讲究的这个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非常的漂亮。让我们恭喜本场比赛的胜者，我们的冠军韩飞龙。那么全程比赛也看了下来，我们的韩飞龙确实没有使太大的力，这就是太极拳中所谓的四两拨千斤。从老祖张三丰也好，到后来太极拳的这些发扬人传承人也好，讲求的就是一个道法自然。拳法虽然说是大家对于太极拳第一印象可能是这个老慢，但是你也看到了我们的韩飞龙打出来的是又快又狠，不愧是太极拳实战第一人。让我们再次恭喜我们的冠军韩飞龙。感谢我们的颁奖嘉宾，恭喜飞龙！飞龙。那么节目的最后呢，请您欣赏一下我们韩飞龙的太极拳法表演。
请记住，太极实战第一人韩飞龙。你什么档次？可以跟我一块在这个笼子里比赛。明天我的目标就是在笼子里让你睡觉。这个中国小伙为何如此愤怒发言？因为对方在称重的时候不讲武德，推了自己一把。要不是工作人员拦着中国小伙，这嚣张的外国选手早就饮恨西北了。中国人都是废物，中国人都是怂包。此番言论就是出自塔吉克斯坦的这位扎尔法。而听到此番言论的咱们的中国少将孙书伟也是霸气回怼道：“你是什么档次，能与我在这个擂台上比赛？今天我就让你躺在擂台上睡觉。”熟悉孙书伟的呀，大家都知道，他今年22岁，身高180，职业战绩18胜10次 KO。他从小就练习散打，18岁的他更是名利兼收，获得全国散打冠军。他更是3条世界级金腰带的拥有者。而此时咱们现在眼前看到的就是赛前向咱们中国媒体嚣张扬言的来自塔吉克斯坦的扎尔法。这小子实力也不容小觑呀，职业生涯战绩15战10胜2次 KO。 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此时咱们可以看到咱们的孙书伟这场比赛他非常的亢奋，直接从栅栏翻进来，绕擂台上跑了一圈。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此时裁判示意双方来到擂台中间诉讼比赛规则。此时咱们可以看得出来，咱们的孙书伟非常的着急啊。这场比赛咱们孙书伟也是非常的亢奋。此时穿着火辣的小姐姐举牌，于是第一回合马上开始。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此时这个穿着火辣的小姐姐举牌也是退场了，第一回合正式拉开序幕。同时也让咱们期待一下咱们的孙书伟是否能击垮这个塔吉克斯坦的扎尔法呢？由此可见，蓝色拳套没有错，正是咱们的孙书伟；红色拳套就是来自塔吉克斯坦的扎尔法。此时咱们可以看得出来，咱们的孙书伟这个摇闪能力是非常强的啊，而且这个前后手这个防守能力的构架也是非常的完美，并不是一个靠身体取胜的选手。是的，孙书伟的技术非常全面，我看到确实臂展惊人，前手呢是放的是非常的远。此时咱们可以看得出来，咱们的孙书伟这个臂展方面是比这个扎尔法有优势的，而且这个前手放的是非常的远。刚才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试探，并且呢也是相当危险的双方对拳。对拳之后看一下脚力这一边还是低扫。扎尔法我们看到他的拳法呢也是相当的犀利。此时双方都不敢贸然的进攻，都在试探对方的虚实。直接是抡拳就打上去。是的，威胁很大。扎尔法的孤颈膝撞呢也是相当具有威胁性的。是这边的话，孙书。这时咱们可以看到咱们的孙书伟这个前手放的是非常的远呢，果然这个臂展长有优势啊。中国老话叫一寸长一寸强。孙书伟的缠斗能力呢是相当的高。是。之前孙书伟曾经是获得过有道服和无道服双料的5场。那么都知道咱们的孙书伟曾经获得过这个柔术的无道服和有道服的冠军，这也足以证明咱们的孙书伟这个缠斗能力肯定是不弱的。这时咱们可以看到咱们的孙书伟和这个扎尔法显而易见，咱们的孙书伟这缠斗能力也是非常的强，一直跟这个扎尔法在这个笼边作战，死死的锁住这个扎尔法的头部。但是这边孙书伟也是抢入了对方的这个左面的，这就是非常立体的摔法。看扎尔法再去转换后腿，然后去爬背，转身之后推开，在龙角，我们看这边直接搭住了一个头，非常危险。这时咱们可以看得出来，咱们的孙书伟比这个扎尔法要稍微高一点这个臂展稍微要长一点，腿要比这个扎尔法也要长一点，这都是优势可以看得出来，咱们的孙书伟这一记重拳呢，这个力量非常的强大呀，有些给这个扎尔法有些打晃了。孙书伟看到他的对于拳法远距离拳法确实相当的厉害。没错，这边要注意孙书伟在打完第一拳之后的第二反应非常的快，扎尔法要注意。此时咱们的孙书伟一步步逼近，一记低扫给这个扎尔法踢得有些踉跄。
而且开始换架了。刚刚是不要忘记，孙树伟也拿过全国泰拳的冠军。再来一次超腿。现在双方的混战。双方在第一回合我们看到就进行了不停的这种打击站立和缠斗的技术转换。齐撑了，危险了！你不想让扎尔法骑在你肚子上？确实，这个起撑不是很高，我们看到先稳一下自己的重心，接下来要进行自己的输出或者是想。此时咱们可以看到这个扎尔法啊，一直骑在咱们的孙树伟这个上身位，但是咱们的孙树伟丝毫不惧，一记起桥，直接把这个束缚化解。拳。此时啊，咱们可以看到咱们的孙树伟现在极其的残暴啊，对这个扎尔法疯狂猛烈的砸肘砸拳。此时这个扎尔法有些吃不消了，咱们的孙树伟成功拿到了这个上身位，直接又是对其进行一系列的输出。连续的重拳，还在砸，还在继续输出。此时这第一回合还有1分钟就要结束了，这时咱们的孙树伟还在对扎尔法进行一系列的猛烈输出。一系列的砸拳，这个扎尔法已经不行了。孙树伟再一次的重拳夹击，拉平，这个对扎尔法来说不是好消息。此时咱们可以看到，咱们的孙树伟成功拿到了这个裸脚的位置。比赛结束了，比赛结束了，这只在1回合内，咱们的孙树伟直接就结束了比赛，直接就降服了对手，太不可思议了！胜利。哇，这个年轻人真的是在……此时咱们的孙树伟也是控制不住心中的小宇宙，呐喊了出来。方法先是用砸拳，之后呢完成了裸脚的降服。此时咱们的孙树伟在对着镜头说：“这就是中国人的血性，这就是中国人的魄力。”好，各位观众朋友们，这场比赛真的打得非常的精彩，咱们的孙树伟也是披上了咱们的5星红旗，这果然是咱们中国民族的子民。好样的！好，各位观众朋友们，让我们看一下这局的精彩回放，同时也让咱们来分析一下。其实通过这局啊，咱们可以看到咱们的孙树伟这个臂展呢，包括这个爆发力，还有这个摇闪的速度，包括地面缠斗能力都是非常强的，绝对是分分钟都碾压对手的。哪怕此前我们看到扎尔法7战全胜，但是在这样的一个逆境当中是无力回天，最后只能是海底认输，非常的精彩。孙树伟通过自己的低扫踢拿到了这样的优势，最后裸脚降服对手。Red corner。这最后的结果呀，毋庸置疑，一定是咱们的孙树伟荣获冠军。恭喜孙树伟啊，荣获最终的赢家。好，这条视频呢也就到此为止了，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期待我们下次再见。
传奇的小旋风康恩有回战，漂亮，连续命中啊！刘伟说你在这种中近距离，你的拳是打不开的。这个距离完全是林强邦的距离啊！对啊，他应该把林强邦给控制去打中远。刘伟绰在非常近的距离还尝试出拳，但是你胳膊那么长，你发不了力啊。对。非常的顽强啊！这个刘伟绰。腾空一个飞膝。漂亮！我们看到林强邦多次的尝试用这种近身的上勾拳啊，运用的很熟练啊。对。比赛打到现在，第一回合也是即将要结束了。我们林强邦用实力向大家证明什么才是一个格斗天才。仅仅19岁的年纪，正经比赛都没打过几场，就能和老将过招，而且还占上风，这种天赋真的是少有。比赛还有10秒。后手，漂亮！后手就稍微有点远。对，如果距离再近一点啊，对方会很难撑下去。对。哇，这个上来就，这场比赛在第一回合当中，林强邦的表现可真的是暴风骤雨一般。对，我刚才说了嘛，年轻的小将这个身上这个荷尔蒙啊，可能正处于这种。好的，让我们看一下比赛回放。林强邦的出手速度非常快。因为是慢放，所以大家可能感觉不到。而且世界上林靖邦还可以打得更狠一些，只不过对手也有经验，所以有点不太好对付罢了。这第一次读秒那个。好的，比赛很快就来到了第二回合。那么这一回合开始，对面这个刘伟卓好像是因为第一回合被打得有点惨，于是这个心里面也是有点着急，上来就是高扫，但是看起来没有太大的作用啊。而且这怎么打起来看着气急败坏的呢？现在也是为了他的着急付出了代价。现在看起来应该是能冷静冷静了。但是我觉得刘伟绰这个面部这个伤势啊，肯定会多少有一些对他有一些影响啊。对，我们现在看到他的鼻子也有一点点出血，对于他的至少呼吸会受到影响。对，好非常顽强这个选手。我们注意看林强邦啊，他不是很盲目的打组合拳啊。对，打完2个到3个拳以后，他会有这个刘伟卓现在已经满脸是血了，不过看起来他还是不想放弃啊。而且好像还要在这过程中嘲讽，这里的裁判也是赶忙将2个人拉开，接下来会怎么做呢？漂亮！林强邦开始主动进攻，真是开了眼了。今天第一次见到拳拳到肉是一种怎样的景象？这刘伟卓看起来唯一能够反抗的方式就是进行搂抱啊！当然，这也只是给了他一点喘息的机会，没有大用的。拳腿组合迎击。这个漂亮！伴随着拳头往上走，我们看很标准啊，对，非常标准啊。背膝。这个林强邦这个选手打起来动作可看性也很大，也很高。哟，看着刘伟卓站都站不稳了，还想要高扫踢我们林强邦，可以说他现在已经没有多少力气了，居然还敢这么嚣张。虽说他的对手是一位小将，但是这一回合下来，应该也察觉到了人强榜的实力非常高，而且他本人的抗击打能力是绝对撑不住的。这个时候就应该打点数，但是这小子偏偏就想在擂台上秀2下，看来是离败局不远了。抗击打能力确实也很强啊！对，这种而且这时候我看，一方面呢是脸上确实有血，第二方面确实是这个刘伟绰也是瞪红了这眼也很吓人的。因为我们要把这种精神哇，小心不要用肘啊！刚才差一点拳划过去就是肘法了。
刘伟绰在拳法上啊，相对来说单调啊，更多就直接这种没有其他运动和铺垫的动作，这种直接出重拳确实很难有效。是的，而且好的，第2回合打到现在也是结束了。那么这一回合啊，其实林强帮打的稍微有一些急躁，也是有些仗着自己身强体壮要去和对手拼拳，但是这样做其实对体力的消耗还是不小的。虽说对手这个状态一直不行，而且还经常挥空，但是一个不小心也容易失手啊。我们看一下比赛回放吧。看到这种中近距离，刚刚那个上勾拳真的很漂亮啊！是的，就贴着对方的胸口上，非常小的一个角度一上勾拳，对，非常标准的一个近距离打勾拳的教科书般的动作，对。好的，比赛进行到了第3回合，那么这一回合开始啊，看起来林强帮的进攻就没有那么猛烈了。两个人现在在体力上的消耗应该是差不多的，当然了，对手肯定消耗的更多，而且状态也不好。那不知道这一回和我们林庆邦能否抓住对手的破绽，一举制胜呢？让我们接着往下看吧。刘伟绰是不是加强一下这种吸法或者中近距离的这种？或者中远距离的这种主动的吸法进攻可能会好，因为对付林强邦比他个子矮。这种扫踢其实踢在手臂上也是很疼的。两个人现在也是进行到了比赛的最终回合，所以这个时候都是底牌进出啊，尤其是这个刘伟卓。前期被压制的那么狠，打到现在更加的谨慎了，看起来应该是主要靠打点数，已经是放弃了想要 KO 掉我们林强帮的意向了。对，连续的从腹部到头部一串就上来了。是。我看到林强帮越打越熟练了。推膝。哇，低扫腿互换扫踢啊！对，我们看到林强帮这低扫腿也很重啊。是，刘伟绰好像硬的一个选手，就硬碰硬，换扫踢嘛，就换扫踢嘛，对吧？你要换拳法，这个选手真是很有战斗精神的一个选手。对，我相信观众非常喜欢看这样选手的比赛。很聪明，突然变一个高扫。对。但这时候确实限于自己这个身高的一个劣势啊，踢高扫就容易出现这种状况。好的，漂亮！这一脚真是让我们大开眼界啊，直接把刘伟卓踢成一滩烂泥。这个时候裁判也是赶紧过来读秒。那么我个时候对手应该没有力气再进行比赛了，比赛的结果不出去了啊，胜利的肯定就是我们林强帮了。那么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大家还想看更多精彩的格斗视频，还请多多点赞、关注支持，我们下期再见。对手正在防他的低扫，对，结果惊吓取上，一脚致命啊！哎呀，真的是，19岁的年轻人 TKO 获胜，本场比赛红方胜。有请我们的颁奖嘉宾